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4月30号的中嘉台南电影新闻。经过多年的治水，安南区到底今年该当应付大雨的考验，希望五交上午总集群的分别检讨海尾甲落地寮顶排水如何改善，其中上比外界考试安中河嘛成为关心的焦点。安南区因为过去是大江内海地势较低，一拄到大雨就真容易淹水。其中安中路甲东安路口竟被人考试是安中河。而面对安南区治水的改善，希望黄丽洲上午甲新任水利局长交换意见，除了质疑敢是改成压力上限以后，颠倒造成排水的阻碍，嘛具体建议伫安中路甲东安路口起一座抽水站。因为你改压力相限，你遮水要排要扣。你看，安中路只要有淹水，包括13店，包括中桃寮，包括我海长安里遐，全部都淹。海淀路的部分，我就是那个跟国八交叉路口，海淀路上就是那个同安路那附近也是一样淹水。包括好像那里讲的啦，地寮部分就是培安路那个部分，还是一样淹水。安中和同安路那个道路的迄个相限阮才标10遍标袂出来，所以阮检讨了时本来剩3000几万即摆提高到6000多万。在5月中旬我们现在上网了，5月中旬在标，迄个相限，就是安中路和迄个同安路遐一个相限。另外迄个我们在海东桥那里有一个抽水站，应急的抽水站4 CMS。议员除了关心安南区的治水，甲争取伫大港文化中心附近兴建亲子儿童馆，嘛将对中华里活动中心的结构损害、空间不足，甚至有漏水的情形，要求市府重建改善。对此，市长表示，一旦有结构受损，危害民众生命安全，一定会优先处理。台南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为了刺激国内旅游市场，并且兼顾地方的观光，中央推出春游补助。不过，议员柯丽丽伫总集群批评咱台南假卖吸引力甲配套无够，加上规划景点小店的行程嘛是过路，无用餐甲带暝，完全无周边效益。所以我强烈批评观光旅游局变成观光补助局。议员柯丽丽一开始质询，就针对观光旅游局长讲，台南文化有深度，每一摆来旅游拢袂亚来考试，为什么咱配合中央所推出春游补助方案，甲其他县市比较起来，却只有门票的补助、对外文创商品等等，并无用心，要安怎凸显咱的深度？加上当初设春游补助时，景点小店并无纳入范围。根本无法度加码补助，质疑观光旅游局到底做出什么努力？矫正观光年，所以你明明知道去年11月评定盐水跟后壁2个小镇是经典小镇，那今年春游补助虽然是3月才告诉你，但是有一个但书就是团体客要路过要路过经典小镇它才可以一台车最高补助到3万它其中呢，在这2天1夜之间吃在地吃2餐以外，它还可以呢在小镇那边吃他们在地的小吃啦。2天1夜团体旅游行，它如果只有给你路过一下，那这样子它不一定，那对我们旧城区有什么好处？对旧城区有什么好处？你18条路线。你一定要路过，他才能拿补助。那他也许因为一个在西北，一个在中心，一个在边陲他还要到别的县市去路过那这样子如何带动观光呢？你的2000万变成是蜻蜓点水，而且会造成这2个小镇你没有配套措施的话，他们只是大型宅具做空气污染，甲后边的空气愈污愈歹。会中议员进一步强调，2019年是国发会所推动的地方创新元年，但是会中点名观光旅游、民政、经济发展、甲文化教育等单位，敢若拢无被重视，甚至无到半数开会有共识。
议员强调，全国134个地方创新优先推动的地区，台南就占13区，是全国第4多，所以要求市府将对企业投资、建立品牌、结合科技等个方向，将人留伫地方，让台南发大财，才有机会达成。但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议会目前正在进行市政总质询，不过因为议会天数委员会连续流会2摆，包括这运的规划会再来有59个店户款，拢无都送回新查，所以市长黄伟哲伫总质询过后拜会议长郭信良，希望议长会当出面协调，会长2人各做伙食面，强调赴会相当和谐。因为包括台南这运再来相关预算一直无都送议会审查，市长黄伟哲伫总质询休困的时接受媒体访问表示，店铺款当中有关这运的部分只有1亿外的规划案，高成经费拢是中央支付，有关照顾弱势社会福利。以台北市来讲，光是一条捷运，它的一个造价都超过1000亿以上，我们是3条加起来700多亿。那基本上市府在想办法节约这个公部门的资源，节省公帑的部分，已经尽了相当多的努力。但是因为这样子也对于所谓的道路的使用，也是用到最低的限度。那我们在兼顾安全以及减少道路使用的方式，我们都尽了力。可是大家不要忘了，我们这次的这个所谓垫付案里面有包括一些偏乡的教育，包括一些对于一些社会福利的事项，也希望说议员能够共体时间，不要因为一个可能自己我不知道怎么议员先进们是怎么想的，不要因为什么对了捷运或是对一些所谓建设或是对一些人事案他的不满意，而影响到一些偏乡的教育。市长为了表达心意，中道特别拜会议长2个人也做伙食面。郭信良强调赴会相当和谐，并且表示会协助将店铺款搁再摆入天数委员会。但议长嘛讲，摆入去以外，市府也是努力甲议员沟通，才会当伫大会过关。经过了双面的会谈以后，在公开的场所。我产生的共识呢，都有非常好的圆满的这个默契。我相信台南市政府也会根据呢今天所讨论的一些结论下去进行。那台南市议会这边呢，也会双管齐下，为了台南市政府中央的补助款那些福利的款项能够顺利在这个会期能够审查，那我们会相互来努力。共同来达成目标所台南市的建设呢，不至于有所耽搁和延误。其实2个人拢关心中央补助各项建设等店铺款的进度，真紧达成共识，也将积极加强沟通。第30号大会就提出变更议程，上紧后礼拜安排田委会加一读会。但新闻管制林根采访报道。山海圳列岛对大江国家公园沿嘉南水圳一路探到乌山头水库，现在已经核定做国家的列岛。不过原本道路边的电线甲路树客做伙影响美观，所以入位等天会协调，台电开始第1阶段的电线地下化。30号伫俊安路4段将最后一支电火条刷走，嘛互国家级的列岛迈向新的里程碑。伫台电的工作人员已将电条顶面的电线甲变电箱拆除后，刷落来就是将这支电条来拔起来。完工后，嘛向前山海圳立道的电线地下化工程第1阶段来完成。山海圳立道伫中央核定后，已经是国家级的立道，但是部分路段顶面因为电条甲路树刻做伙，所以造成电线影响道路的美观。为了改善这种状况，立委陈廷辉嘛积极协调。最后将由台电分4年分段进行电线的地下化。我们的山海圳绿道其实大家努力很久哈，因为大家都希望说能够让它地下化，因为这个地下化可以让我们很多的民众、社区民众在这边运动的时候，可以看到这个美景，而不要被所谓的天际线而破坏。那电线就是会破坏天际线哈，所以我相信我们已经争取很多年，那终于在去年，因为我们的山海圳绿道已经列为我们国家级的绿道，所以列为国家级的绿道，我们就借着这个机会，尽快去做推出，希望能够
全线地下化。那我们也感谢台电，在我们俊安路4段、5段、6段由他们全额出资，总共超过这个3500万的经费，这样子的一个经费当中，他们全线由他们来支付。今天4段已经完工，那接下来呢5段跟6段呢，我们也会加速的来提早来做地下化的这个动作。那另外呢，在安通路的这个部分呢，我们也会来跟市政府这边在委员的这个大力奔走之下，那希望也在市政府这边同意的状况之下呢，我们也尽速的来完成这个部分的地下化。伫完成俊安路4段的工程后，刷落来嘛会继续沿线来施作。同时对面的安通路，市府嘛持续甲台电协调，陈天辉强调会继续努力沟通。期待会使早日完成两边的电线地下化，互山海圳日道边仔更加舒适。台湾新闻郭国义采访报道。环保局为了各区签给台湾新乐，特别伫劳动节进前包装来3员工，都来感谢因，嘛预祝因过节快乐。为感谢第一线清洁队员认真服务，从事一般废弃物的清理、资源回收、环境卫生维护以及天高力防疫消毒的工作。环保局伫5月劳动节进前特别举办拔葬的活动，邀请到安平区金城里的义工协助拔葬，并将这5000粒的肉粽分送给台南市各区的清洁队员，要来感谢因的贡献甲辛劳。今天的活动最主要是表我们同仁的辛劳。那5月1号劳动节那清洁队人员其实在工作岗位上，其实对我们环保局的贡献非常的良多。那也感谢他们的对环保局的付出，感谢他们的辛劳。那我们今天特举办这个活动借由这样的方式来表达我们当局里面对他们的关心以及照顾。除了环保局一级主管拢出面感谢以外，安平区长赖清竹以及中西区公所主秘汪庆龙嘛拢前来致意，感谢环保局平常时的合作，更感谢清洁队员全力协助区公所维护环境卫生，提升市民的生活品质。台湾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先休一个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质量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飞读 Book》台南爱读册。为了抢占母亲节的商机，各饭店、餐厅纷纷推出优惠的专案，要来吸引消费者。现在到大饭店都来用餐有真侪好康以外，佮特别推出家己动手来做蜜糖吐司的好康，要互消费者甲妈妈留下甜蜜难忘的回忆。由黄鼎集团100%投资的富信大饭店，因应母亲节来到，饭店内面的中式餐厅、欧式自助餐厅、甲咖啡厅，拢要用上优惠的专案，回馈予民众欢度母亲节。富信大饭店在这次的母亲节档期呢，不惜重本啊，那根据我们的2楼、1楼以及咖啡厅都提出各种的促销活动，比如说呢，我们的2楼鼎元针对小家庭那个消费习惯，我们推出了3880即可成型的一个母亲节的一个桌菜，是相当一个经济实惠就可以去使用到的一个母亲节，不用花大钱了，也可以尽到孝心。那另外在我们1楼最受欢迎的假日自助餐，我们这次呢推出只要6人成型，我们还加送主厨的这个推荐料理，而这推荐料理是平常用钱也买不到的。另外，无论是带妈妈去大饭店，或者是用餐，可以当免费预约报名参加蜜糖吐司 DIY 活动。
饭店将会派专人来教你安怎制作属于家己甲妈妈的蜜糖吐司。伟大的母亲呢，在忙碌一整年之后，除了节日的庆祝之外，我们还让她感受到实际的一个体验。那这个体验呢，就是在我们大厅这边呈现的甜蜜的约会午茶趣让她享受贵妇般的一个半日，一个非常轻松的一个活动。所以，我们今天也邀请我们主持人来当我们的贵妇，那怎样去享受这样一个贵妇的一个悠闲的生活，就是我们的蜜糖吐司的制作。蜜糖吐司是真侪人，尤其是女性朋友的最爱。平常时拢是去餐厅享用，今嘛有机会由专人来指导，由家己甲妈妈亲身动手来做，真正会当度过一个无同款的母亲节，留下甜蜜难忘的回忆。所以想要体验，就要赶紧把握机会报名参加。台联新闻秦碧纯、张伟忠采访报道。因为电玩等电子比赛已经被国际运动会纳入体育比赛正式项目，加上看好未来电竞的产业，所以嘉南药理大学率先甲企业合作，成立南台湾第一间大专以后的电子竞技运动培训中心。30号上午进行揭牌落成典礼，希望借此培育更较侪相关人才。被号名为电竞系统的电竞培育中心，上午伫咧嘉南药理大学由校长陈宏祖以及宏基营养文部侪代表的见证之下，正式揭牌成立。这个区域将会由产业界甲学界互相来交流，未来会进行着培育电竞选手、开发电竞产业商机等等合作。宏基营运部也将会提供着专业的电脑器材，同时无定期来举办着电竞比赛或者是讲座，让学生更加了解电竞产业发展的未来趋势。这一个氛围非常好，设计的非常，但是宏基在建构的不是只有一个硬体的建构。我想我在每个场合我都重复的提升，其实宏基在建构这个电竞教室，主要是要帮学校的电竞的产业变成一个产业的生态，把它建构起来，让学校能够自给自足，以后呢可以在国际上跟所有的竞争。我想，电竞的产业、电竞的竞赛已经可以，以后可能会像大联盟，我们看职棒大联盟，我们看 NBA， 这个产业是非常的发达，可以很多的各式的一个产业相关都进来，让学生在学校毕业以后，他可以有很多的工作可以去选择。嘉南药理大学校长陈宏祖嘛特别亲自体验电竞比赛吸引力，甲学生进行着3对3的小型对战，场面相当趣味。嘉南药理大学伫咧电竞馆电竞系统成立以后，就已经成立了相关的电竞社团。并且也规划要伫咧明年来成立校队，投入电竞的比赛当中。所以我们就从今年度开始在这个区块里面，电竞的黑洞里面，我们就投入了初期将近700多万的这样的一个经费，然后在60多坪的这样的场地里面，我们希望这样的学生能够是说也是一个我们数位教学的一个实作场域的体验场所。所以也基于这样的一个概念化在南部地区的这些大学院校跟宏基合作的话我想我们也是第一所大学跨出来，那也希望未来在跟上下游这一些的结合里面，能够培养我们多领域甚至因为有宏基这一些的伙伴的产业的这些的提供相关专业的基础，甚至竞赛的这些奖金，甚至夜市的培训等等，那我想共创多赢，然后为我们台湾既然我们的电竞产业它是一个运动产业，而且是我们亚太地区对于我们亚运也列为我们运动项目之一的，那甚至这个是一个国际性的一个赛事，所以我想这样的人才有需要去做培育，也基于这样的理念所以我们特别设立这样的一个电子竞技的培训中心。电竞馆电竞系统大约开了700班，近地完成，当中的空间也真适合来进行大型的比赛。同时，也阁有直播的转播台等等的专业设备，相信会当引领南台湾的电竞产业商机。台联新闻王子豪采访报道。
中央大学数位艺术系每一档春秋两季拢会收集学生的作品，伫校内进行展览甲销售。其中大学1年到4年学生作品大概定价1000块，研究生的作品则是2000。用这款的价销来吸引民众购买，一方面互民众会当亲近艺术，另外一方面嘛当互学生的努力受到肯定。中营大学数位艺术系每一档的春季甲秋季，拢固定会展出的艺术小品展，目的就是希望互较侪校内甲校外人士，拢会当轻轻松松来接近艺术。所以这作品定价拢相当的俗。大学生的作品大部分拢1000块左右，研究生的作品大部分是2000块左右。不但互艺术品会当真容易互民众来收藏。而且，当家己的创作被买下的时阵，嘛会当大大增加着学生的自信心。那这是我们每一年都会办2季，上学期我们叫做春季，下学期叫做秋季。那我们从创系以来，我们就一直办到今天。尤其到了去年的时候，我们春季卖掉了82件，秋季卖掉了92件，表示这成长幅度啊相当的快。那也可见的，我们大家尤其社会人士对于我们这样的一个表现也给予相当大的肯定。那我们同学为什么要办这样的一个活动？最主要就是说，我们要让同学对于他的作品给予一个肯定。所以这些作品都是同学们平常练习的习作，然后再稍加整理之后把它做最后一个呈现。所以我们也是希望透过这样的一个呈现慢慢的让同学们得到实质的回馈，也在学习过程中更加的精进。那我们也希望这样的东西能大家继续给予我们支持与鼓励。中营大学的数位艺术系学生有真侪拢无美术班的基础，来到大学才开始学习，所以这的老师也拢真辛苦对基础来开始教导。因为之前只学过一点点，然后就是接触的不多，然后就是因为老师都会从最基础的开始教，所以我觉得线条还有配色什么，就是整个画面布置也会有进步这样。虽然是学生作品，但每一幅拢有无同款的风格甲笔法。中营大学数位艺术系也欢迎民众有兴趣的话，拢会当前来参观、欣赏，甚至买落来收藏。台湾新闻王志豪采访报道。下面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明仔是好天有时多云的天气，温度27度到30度，落雨9有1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收看4月30号的中嘉台湾电视新闻，咱再会。